好饿啊！啊，小布呢？小布，你怎么又自己跑出来玩了？最近越来越不听话了。不过这里好多废品啊，这是个好东西啊，这还有个馒头，好硬啊！到家啦，昨天的鸡腿被抢走了，只剩个 tomato 了。嘿，今天我要做个烧烤盛宴。嘿嚓！你们吃过这样烤的土豆吗？我也是第一次吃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过来过来，嘿嘿，应该快好了，先给小布夹一点。开吃啦！真带劲。明天。
上遇到下雨天怎么办？这2天一直在下雨，我只能躲在这个桥下面。这里的水越来越多了，我的火堆也被淹了。先把它挪到上面吧。捡来的茶货都淋湿了，不过可以给它们劈开，劈成这样的小细柴，因为里面是干的，这样就烧着了。去看看昨天的陷阱有没有收获。有鱼哎，还是我的瓶子好用。咦，好暖和呀！这个桥底下风很大，要是有那种飞机的房子避雨就好了。不过这个山里好像没有，山上只有山洞可以避雨，但是都太黑了，我不敢躲进去。小布也很冷，总是躲在袋子里。再放点野菜。小鸟也搬家了。做好啦，下雨天就适合喝点热汤，先冷一下再吃。小布，我也喝点热乎的，真幸福呀！这里的水越来越多了，我们得去别的地方了。